爱情不需要过多的语言，行动可以说明一切。真正爱你的人，一定会想和你做这件事。一、爱你，会对你坦诚相待。爱情之间需要坦诚，真正爱你的人，会无条件地把他的一切都告诉你。嘉文就有这样一个24孝好老公，每月定期将自己的工资卡上交给他，在外应酬从来不超过12点回家，工作和生活的事情事无巨细地向老婆报备。每当有人问他的管夫秘诀时，他只是淡淡地说道，恋爱的时候他们就建立了一个小约定，不管彼此遇到再大的困难，都要告知对方，不能有所隐瞒。因此这么多年来，两人一直遵守着这个爱情约定，久而久之便养成了这种习惯。真正相爱的两个人会把坦诚变为习惯，当习惯成自然的时候，谎言便会难以启齿，两人之间的关系会更加亲密和坚不可摧。二、爱你，就想一天到晚都跟你在一起。两个人在一起之前，每天的生活漫长而难熬，两个人在一起之后，时间却感觉怎么都不够用。就像人们常说的，一日不见，如隔三秋。他午休的时候顺便路过你的公司，只想看看你的样子，问问你今天过得好不好。旅游的时候照下的每一张照片上，他的身边都会留出一个空位，因为那是给你的位置。聚餐的时候，会想给你打个电话，因为桌子上有你们昨天一起吃过的那道菜。爱你的人，就是想每天见到你，因为他怕不能将你每时每刻的喜怒哀乐都记在脑海。爱你的人，就是想每天和你在一起，因为他依赖你温暖的胸膛和熟悉的安全感。三、爱你，会向全世界高调宣布对你的主权。爱情是自私的，当真心爱一个人的时候，便想向全世界高调宣布自己的所属权。他会在和朋友一起吃饭的时候大声地提到你，他会在和父母聊天的时候大赞你的优点，他会在朋友圈里面发你们的合影，毫不顾忌。我们不能说爱情里面没有占有欲，因为谈恋爱就是双方都在享受着彼此占有的一对一的爱情主导权的过程。但是如果他愿意为你变得高调，愿意宣示自己的主权，这何尝又不是一种爱你的表现。四、爱你，就想把最好的留给你。曾经有段广告语写得普通却脍炙人口，爱他就请他吃，也就是说要把最好的留给他。把最好的留给你，不一定是山珍海味、跑车别墅，也许只是他认为的好吃的蛋糕剩下的一半，也许只是两条项链中最普通的那条，也许只是你心心念念的礼物中最便宜的那个。最好的标准每个人都不同，但是如果他尽其所能为你而留，那就是最好的。五、爱你，可以为你改变自己。花样男子中的道明寺愿意为了杉菜改变自己傲慢的性格，花千骨中的白子画愿意为了小骨放下上仙的傲骨，步步惊心中的四爷愿意为了若曦丢掉自己蓄谋已久的雄心。也许每段爱情都无法做到像小说一般刻骨铭心，但是每个改变却将成为爱情中最甜蜜的催化剂。小飞的男朋友曾经是个花花公子哥，但是在遇到小飞之后，就认定小飞是他终身非娶不可的人。但是追求小飞的时候，却遭到了小飞的拒绝，你的情史不干净，我不喜欢。从此，这个公子哥决定改过自新，将自己的前女友断得一干二净，费了两年的时间才最终抱得美人归。有人说，小飞你傻啊，还等了他两年。小飞却说，两年足以看到他为我的改变，我也接受了他的改变。现在的他们甜甜蜜蜜，如胶似漆，这位公子哥也再也没有沾花惹草。不愿意为你改变的人不一定不爱你，但是愿意为你改变的人一定很爱你。